如果在社区里想要改造荒地变绿地，又不知道怎么着手的话，怎么办呢？在都发局的亲近家园计划当中，就是透过工作坊的形式，邀请专业的社造老师来进行辅导，帮助社区居民们来圆梦。分成五组进行讨论，陆竹华山环保志工协会成员拿着自己的作品，途中被瞄准改造的标的物是一块大约120坪大的土地，不同的规划呈现每个人心目中的理想绿地蓝图。以绿地营造工作坊的概念，辅导老师帮忙整合意见。我们都可以看到说，大家一开始都会觉得啊，我怎么可能来做设计，我不会。可是经过一个小时，然后大家去操作，那在讨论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是引发大家去思考，这一个空间未来我们要去利用，我们要去维护的时候，什么样是最贴近，最符合我们自己的需求。志工们专心上课，空地即将换上什么新面貌的轮廓逐渐清晰。计划这个营造啦吼，要美化绿化，和咱这个生活品质提高，所以今仔这个目的啊，我感觉非常好。上这个课了后吼，经过大家讨论，吼啊研究的结果吼，我相信这个扩大公园吼做起来一定真美丽、真水啦。咱来甲咱第五组的吼，咱的志工吼，互咱先来拍落吼，恭喜啦吼！一堂课助空地变身，一臂之力。港都新闻翁元珠、宇宏采访报道。